你好，观众朋友，欢迎收看新一期的《笑动剧场》，我是龚宁。每个人的人生啊，都是独一无二、绚丽多彩的。我们在人生里成长、学习、历练，感受着生活带给我们的快乐与苦涩。对于人生的意义啊，似乎看得见，却说不清楚。就拿小时候的我们来说吧，记得那个时候啊，一根甜甜的棒棒糖，一个漂亮的洋娃娃，那就是我们幸福的全部。咱们中国就是这点好哦，地儿大物博，呵，一个地方的人表达热呀，嗯，一个状态。四川人怎么说这热呢？你再学学。在。啊，这倒挺可爱的。一个字儿，哎。哦，在。你瞧，春熙路上两个小姑娘一见面啊，嗯，都这么问。幺妹儿，今天那个天儿啊，好热嘛、哎，还挺俏皮的啊。好热，哎，到了湖南，哎呀，湖南什么样啊？更哏儿哦。啊！这谁踩着你脖子了是吧？哎，一说，啊！嚯、哎，好。那个橘子洲头老大爷一遛弯啊，啊，都爱这么说。怎么说呀？今天，嗯，冷个天，怎么样？好热哟、哎！今天这个天儿好热，所以您瞧，一字之差啊，差之毫厘，谬之千里、啊，差太多了。像是应该观察的生活。对，哎，说到这观察生活，嗯，今天早晨我一下楼遛弯儿啊，我瞧见这么一小事儿。什么事儿啊？一个小孩儿，嗯，四个人看着，哦，爸爸妈妈、爷爷奶奶都有，真是宝贝儿。对，我再一想到我的这童年啊，嗯，我觉得。我童年的回忆怎么样？就非常的美好。咱们小时候都什么样啊？你就拿这个玩来讲吧。对，现在那小朋友啊，动辄上个欢乐谷啊，对，什么亲子乐园呀、啊，哎，一去呢、嗯，花不少的钱。对对。哎，我小的时候啊，玩的那个玩具都非常的简单的。那您给说说。你看那男孩啊，嗯，玩那个叫弹球。哎，对，弹个球。哎，上来拿弹球。哎、你看。一块钱买一大兜子，对，有这洋画啊，这也有洋画，嗯，剪完了之后一片一片的，对，啪啪这拍，哎哎，还有一种游戏呢，还有什么呀？就是这个踢毽子啊，踢毽有意思。你看现在全民健身，好多那公园都有啊，对，那个踢毽子啊，这个毽子得踢起来有意思啊，什么样啊？这男孩踢呀、啊，嗯，跟女孩踢俩状态，不一样是吗？这男孩踢呀、啊，嗯，帅。哦，啪！这毽儿扔起来、哦，这么踢，这么颠着踢，哎，出着花的踢，哎，女孩就不一样。女孩是怎么踢法？中规中矩，十分的优美啊！你再学学这女孩，手眼身法步全都有。是，这毽儿扔起来、啊，再瞧这小姑娘，哎，你看，哦。这么踢还真像啊！还有的那游戏啊，还有什么呀？也是又便宜又娱乐。这是什么呀？童年的回忆里边啊，跳皮筋儿。啊，跳皮筋儿！哎呦，说到这跳皮筋儿，不跟各位吹啊，我跳的特别好。你跳皮筋儿特别好。跳皮筋儿跳特别好啊？是吗？我给做做那个跳皮筋儿里边经典的动作啊，都这么跳。你再来来这跳皮筋儿，学一学啊。哟呵，你看，哟。这时候啊，绷住了，怎么着啊？等好了，对，要显示哪个女孩最漂亮，跳得最好。嗯，关键就看她怎么出来，怎么出来？就出来这动作太优美了。你学学这出来的，也呵，跳得非常非常的高，收尾的。你说两块钱啊，一根皮筋儿，对，就能给这童年啊带来特别特别多的欢乐。还真是。你看之后啊，还有那种带着口诀的游戏，还有这口诀，这个好多。北京的小孩老玩，嗯，有一种游戏啊，叫什么？叫红灯绿灯小白灯。哎，这也常玩。哎，一个人在这说，嗯，一大群孩子在后边走啊，哦、一玩起来都这样，红灯绿灯小白灯。你瞧，红灯绿灯小白灯，背这个啊。再往后玩呢，还有呢，有口诀的啊，有一个游戏叫吃毛桃，这也好玩的、这个，知道这个吧？哎，玩过呀、哎，有这口诀啊，嗯，吃毛桃，吃到我心里怪难受，是，我走一走，我瞧一瞧、啊，找个地方坐一坐，哎、有那个吧？大家都会这个，哎，这小时候他也玩啊，都喜欢、啊。吃毛桃、啊，对，吃到我心里
怪难受，我走一走，瞧一瞧，找个地方坐一。怎么了？毁了。哎呦，我做什么？哎呦。啊，瞧瞧吧。哎呀。什么呀？我坐口香糖上了。哎呦，脏。瞧着点啊。这谁吐的呀？就是。哎呀，怎么？哎呀。别往嘴里搁啊，就。吃完的我再捡起来吃是吗？说这。意思啊，没有这么说的。童年的游戏，又便宜，对，反而充斥着这种回忆。没错，不单是这些啊，还有什么呀？就我现在那小外甥也是00后，哦，我就发现他看那个好多动画，就是现在海外的充斥的居多。对，但我们这代人呀，好多童年的回忆。那动画片都历久弥新，哎，历历在目的。而且到现在，好多那些歌曲啊，我们都会唱。哎，当然会唱了，会唱。哎，我唱这唱您好。你唱哪？我给你接下句啊，唱。哦，那我唱这上句啊。哎，随时。听我这个啊。来吧。我是一条小青龙。小青龙，小青龙，我有许多小秘密，小秘密，小秘密，我有许多的秘密，我就不告诉你，就不告诉你，就不告诉你。这有什么呀？什么歌？哎，小龙人啊！再接着那个，来吧。我是一条小青龙。小青龙，小青龙，我有许多小秘密，小秘密，小秘密，我有许多的秘密，我就不告诉你，就不告诉你，就不告诉你。这有什么呀？什么歌？哎，小龙人啊！再接着往后来啊！来吧，听我这个啊。舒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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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开飞机的舒克。贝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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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开坦克的贝塔。什么歌？这还用说吗？舒克与贝塔。哎，看来你有这舞蹈的功底。还凑合。这回好办了。怎么办呀？咱俩来个配合呀。怎么配合法？我唱这个歌啊，你配这舞蹈的动作。歌伴舞。上海美术电影制片厂，经典的动画片。听好了啊。你听哪个啊？小邋遢，镇压着邋遢。邋遢大王就是他，没人喜欢他。小邋遢，镇压着邋遢，邋遢大王就是他，没人喜欢他。不往后唱了就。我就让你邋遢的呀。就这个呀。但这些歌曲、啊，邋遢大王，哎，伴随着大家的成长。哎，哎呦，还有好多动画片啊。还有。做的非常非常的细致。你瞧，有这个上海美术电影制片厂，那个木偶的动画片，这个叫《阿凡提的故事》，都看过，一帧一帧拍的。对，水墨丹青动画片，小蝌蚪找妈妈，这也有印象。还有这个皮影动画片呢，哪个呀？鱼盆的故事，我最爱看这个，对不对？当时鱼盆的故事里边，那鱼盆一亮啊，出了一小童子，对，拿着那鱼竿钓鱼呢，还得唱着歌。鱼盆鱼盆游游，清水清水流流。出来一外国人啊，有个洋人，皮影的。鱼盆是你们的啊，也是我们的哦，是不是？还真有这么一位，有这动画片吧？有。而且好多动画片啊，看完了以后我潸然泪下。是啊，你瞧那个。一个动画片叫雪孩子、啊、这好玩，你看过这个吗？我看过呀。哎，小雪人最后为了拯救他的好朋友就被这个大火融化了、哦、哎，里边还有两句唱啊。这怎么唱的？雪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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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现在的小朋友 啊，看得越来越少了，现在没有了。当然我说基于这些 啊，童年的回忆当中有好多呢，是都有点青涩哦。你就拿这上学来说吧，上学什么样、啊、我们两个在学校这成绩是鲜明的对比 啊，怎么个鲜明法、啊、我这个成绩非常的好 啊，你成绩好，哎，尤其是语文呀、啊，是吗？我不是跟各位吹啊，我的文章啊，实话实说，怎么着啊？范文啊，你写的作文是范文？范文啊，呵，你呵，那个校长拿着我那文章，卷不离手，是啊，书不离身，喜欢呀。那怎么喜欢？哎呦，我看，沉吟
全，哎呦，这孩子你写这文章，哎呀，美哉呀，妙哉，哎呀，美妙而至极哉。哎，这老师也没见过什么。这个文章，哎，呸！啊，这都退了还好。我这喜无与伦比。你也别说这无与伦比了，要真这么好，又范文，给大伙儿读读，我们也欣赏欣赏。我说说我这范文，我们也听听。行了，行，我当时我写了一篇文章啊，就是写特别好。你读读啊，就是。小明的一天啊，我给大伙说说啊，来来，就是小明的一天。后来老师说这名字不好，叫什么呀？改成珍贵的礼物。甭管叫什么名儿，你把这作文读读。你听着我这个啊，珍贵的礼物。小明是一个非常听话的孩子，小明的爸爸和小明的妈妈都非常疼爱小明。有一天，小明的爸爸和小明的妈妈发现小明的生日就快要到了，于是决定给小明买一件生日礼物。小明看上了一辆小汽车，于是小明的爸爸和小明的妈妈就给小明买了这辆小汽车。这就是小明收到的小明的爸爸和小明的妈妈给小明买的最珍贵的礼物了。完了完了，这叫范文啊，这个写都好，这个你这字就值一呸，你知道吗？你这个啊，别的我都不说啊，都上过小学，怎么呢？造写作文至少200字，你的意思是？你这字儿就不够啊？那我怎么办呢？怎么办？我给你改改呀。啊，你给我改改。哎，怎么改？而且还不改动你的内容，把这字儿给你提上去。哦，不改动内容，字数能加。对，怎么改？你看他这作文里头啊。啊。别的没什么啊。名字特别多。对了，咱把这名字给它加长了啊。名字叫，那依着你这小名，他叫小名，不叫小明哦，小名叫伊布拉辛阿里阿多拉。哎，就是啊，一个中国的孩子，对，叫一外国名。哎，那你管着吗？哦，那接着说，小明的爸爸，爸爸叫阿多拉诺曼阿吉亚。妈妈呢？妈妈叫亚米纳西纳塔拉呀。哦，那依着你，我这文章改出来，它是又好听又好玩。哎，你说说，我们大伙儿听听。我再给您读一回啊。说伊布拉辛阿里阿多拉是个非常听话的孩子，伊布拉辛阿里阿多拉的爸爸阿多拉诺曼阿吉亚和妈妈亚米纳西纳塔拉非常疼爱伊布拉辛阿里阿多拉。有一天，伊布拉辛阿里阿多拉的爸爸阿多拉诺曼阿吉亚和妈妈亚米纳西纳塔拉发现伊布拉辛阿里阿多拉的生日快到了，于是伊布拉辛阿里阿多拉的爸爸阿多拉诺曼阿吉亚和妈妈亚米纳西纳塔拉决定带着伊布拉辛阿里阿多拉买个生日礼物。伊布拉辛阿里阿多拉看上了一辆玩具汽车，后来伊布拉辛阿里阿多拉的爸爸阿多拉诺曼阿吉亚和妈妈亚米纳西纳塔拉就买了那辆玩具车送给了伊布拉辛阿里阿多拉。这就是伊布拉辛阿里阿多拉收到的伊布拉辛阿里阿多拉的爸爸阿多拉诺马吉亚和妈妈亚米纳西纳塔拉送给伊布拉辛阿里阿多拉最珍贵的礼物。这叫范文，知道吗？写的还是真不错，字儿够了至少。咱说到这个范文啊，这还不是最有代表性的。最有代表性的那时候老写什么呢？什么呀？就是这个读后寡感。读后感。观后感。这些都有。有这个吧？有。还有呢？游记。春游回来必须要写。是不是？你看一上那公园玩去，大伙儿回来都得写那游记。对，就这个啊。怎么着啊？我写的那是范文。这回你又写的又范文了。我写这写特别好。你再读一回，我再听听。你听我这春游游记啊，这样我还得带着那个小学生的感情去读。还有感情。开始啊。春游游记。今天在学校和老师的带领下，我们全班一起去春游。一走进公园的大门，映入眼帘的便是一座假山。同学们爬上假山，或嬉戏，或照相，都非常的高兴。接下来，同学们席地而坐，纷纷拿出小食品，一起分享和品尝。大家流连忘返，于是决定明年还来公园玩。哦，这是范文啊，这个。当时啊，就这游记都这么写，听着就耳熟。这个不是跟您吹啊，就这个游记啊，一连写好几年。是啊，一点事儿没有。哦，到六年级。六年级怎么了？毁了。怎么了？出大事了。啊，说呀，学校啊。
没组织我们春游。哦，那组织干嘛了？扫墓。哎，扫墓。对了，也这么写。全班同学啊，就拿这个又套了一遍扫墓游记。哎呀，啊，怎么写？你再说说。写出来我都不好意思说。你读读的。我再带着感情再来一遍啊。扫墓游记。今天在学校和老师的带领下，我们全班同学一起去扫墓。哦，一走进墓地的大门，啊，映入眼帘的啊，便是一个巨大的坟地。同学们都非常高兴，纷纷爬上坟地，或嬉戏，或照相，非常的开心。之后大家席地而坐，嗯，纷纷拿出贡品，干嘛呀？分享和品尝，大家都流连忘返。啊，于是我们决定什么？明年还来。都憧憬的事情，关于爱情的故事也一直占据了文学艺术作品的榜首。戏剧大师莎士比亚就创作过为数众多的爱情题材作品，最为有名的恐怕就是《罗密欧与朱丽叶》了。这个凄美的爱情故事可谓是赚足了大家的眼泪。尤其是那段经典的台词。感谢您各位，今天我哎，这都几点了，催你多少遍了，这么多人就等你一人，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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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感谢大家，我都跟你说了多少遍了，哎，我爱北京人剧组，你跑周口店干嘛去？行了行了，不跟你说了，挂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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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感谢您各位。人呢？我谢谢你了。你干嘛呢？你演出呢没看出来吗？捣什么乱呀你？你干嘛呢？演出呢我。您是相声演员啊？太好了！怎么了？走走走走走。不是不是，你等会儿等会儿等会儿，干嘛去？我就走，我这演出呢，比赛呢，我走哪儿去啊？我啊约了一个导演，他要给我试戏，结果给我助演那演员来不了了。你不也演员吗？啊，你当帮了一忙。不是不是，我这救场如救火。我这不让你白帮，给你1000块钱。嗯，还有钱呢，行不行？那行，那行，太好了，走。不是你回来，我走哪儿去？你不，你刚才都说了，我给你帮忙。对呀，啊，我演什么我都不知道，我帮什么忙啊？我，《罗密欧与朱丽叶》，世界名著，知道吧？知道。怎么那么悬呢？到底知道不知道？知道，知道。哎，罗密欧与猪八戒吗？不是。等会儿。女菩萨，我。罗密欧与猪八戒，罗密欧太重口味了吧？朱丽叶。别跟我开玩笑。朱丽叶，知道，对不对？知道。就演这么一个。哦，演。罗密欧与朱丽叶。不是啊，您这戏挺长的呢吧？我怎么？就演一小段，你先背过身去。嗯。在屋里。嗯。我上场一说话，咱们开始演。明白。明白明白，可以吧？背场我知道，我这个演员什么都知道，这叫背场，我知道知道，真知道真知道。嗯，没有受过伤的人才会嘲笑别人的伤痕。出来呀！来了，快去。你演的是朱丽叶啊，你是一个大家闺秀。你怎么横着就出来了？这好看吗？打观众一个措手不及，用得着吗？不是，那我怎么演呀？我你得风摆荷叶，一步一步缓缓走出来。哦，演的时候走心入戏，琢磨这个人物。哦，知道知道。入戏啊！明白明白，放心放心吧，我是演员，我可以入戏啊，明白明白，真可以啊，相信我。没有受过伤的人才会嘲笑别人的伤痕。看，那边窗户里亮起来的那是什么光？那就是东方。朱丽叶，你给我下来！你腰不行了，你这么做不掉下去了吗？你看我塑造这人物多好啊！你给我过来，过来，过来。
非得让我教你。吃吧。站这儿啊，站好了，别那么多大动作。看，那边窗户里亮起来的那是什么光？谁知道呢？那就是东方。找得着北吗你？朱丽叶就是太阳。他烫着你的。月亮在他的光辉下已经面色惨白了，有点贫血。你给我闭嘴！月亮在他的光辉下已经面色惨白了，瞧，他用手托住了脸，那姿态是多么的美妙！哎呀，我多想去亲一亲他脸上的香泽。亲脸了，呸！干嘛推我呀？什么演员呀你？你什么演员呢你？我多配合你啊！啊，你说手我拿出来了，你说亲脸我过来了。我这句话的意思是提醒你，该你说了。哦，这儿有我的词儿了。对呀、啊，我不知道说什么呀。记好了。啊罗密欧啊罗密欧，为什么你偏偏是罗密欧呢？否认你的父亲，抛弃你的姓名吧，我也再也不是凯普莱特了。你考验我。什么叫考验你呢？不是，能不能说呀？能说能说能不能说能说能说，一千块钱能说能说。缓缓地升上了天空。罗密欧啊罗密欧，为什么你偏偏是罗密欧呢？抛弃你的父亲，否认你的姓名吧，我也再也不是哈利波特了。怎么连哈利波特都出来了？巴拉巴拉巴拉，变成青蛙，伏地魔和你拼了！你疯了吧你？你看我入戏吗？入戏？可你没入我的戏呀、啊。不是哈？怎么连哈利波特都出来了？应该是不跟你说了，凯普来，凯普了，靠嘴型凯普来的。停停停，这喷到我了，记住了吗？记住，记住，记住了。真是，我也再也不是凯普莱特了。没劲。我是否应该现在就去找他说话呢？说话呀！我也再也不是凯普莱特了。我找到这个节目的快乐感了。我也再也不是凯普莱特了。咱能不闹了吗？不是。不是，那我记不住他。行了行了行了、啊，这句你也不用记了。啊，反正你就是一辅助，你别给我丢脸就行。啊、对对对对咱们往后演。就是就是。我先说。你说。爱情力量能够做到的，我都敢去尝试。然后你说。啊、我说。不要鲁莽，他们会杀死你的。不要鲁莽。然后我说，只要你用温柔的眼神看着我，他们就不会伤害我。然后你说，罗密欧罗密欧，你真的太痴心了。然后我说，让我对着月亮起誓。然后你说，不要指着月亮起誓，月亮有阴晴圆缺，你要是指着月亮起誓，你的爱情会像他一样反复无常。不是，我教你一窍门啊，行不行啊？不就三句话吗？对对对，每句记一个关键词，这就好办，对不对？对对对，头一句啊，不要鲁莽，关键词鲁莽，鲁莽。第二句，鲁莽，太痴心了，关键词痴心。第二句，痴心。第三句，月亮起誓，关键词起誓，起誓。记仨关键词，鲁莽、痴心、起誓。没问题了吧？没问题了，没问题了吧？快点，快点，快点。没问题了，没问题了，咱开始啊，来吧。爱情力量够做的，我都敢去尝试。不要鲁莽，他们会杀死你的。只要你用温柔的眼神看着我，他们就不会伤害我。罗密欧，罗密欧，你真的吃的太多了。你我说吃的太多了吧？你看看，我花1000块钱怎么找这么一演员呢？你，行了，你这辈子你也就说相声了，你演不了戏你。不是，哎，你别走，1000块钱你别走啊你。哎，都到这一步了，这就是吧？我都记住了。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没问题。鲁莽痴心起誓，记住了吗？忘不了了。重新来。重新来。咱们打头来。打头来。前词儿都熟吗？前面词熟吗？
问你呢，前词都熟吗？问你呢，熟不熟啊？问你呢。就问我熟都熟吧？熟都熟，咱们打头来。熟啊！爱情你俩能够做到的，我都敢去尝试。不要鲁莽，他们会杀死你的。只要你用温柔的眼神看着我，他们就不会伤害我。罗密欧，你真的太痴心了。让我在这里对着皎洁的月亮起誓，不要对着月亮起夜。月亮它有阴晴圆缺，你对着月亮起夜，你的前列腺就不太好了。我又错了。挺精彩，很多您之前想都不敢想的奇遇，还真的就会发生在您的面前。前几天啊，我就听说了一则奇闻，说有一个人不知道为什么这个脑袋呀被卡在了栅栏里，周围的过路人想方设法的帮助他，结果居然是越帮越忙。拍个照，大姐。活着可不说话吗？你这是在练嘛功夫啊？练什么功夫啊？脑袋呀让门挤了。哦，你是想让我帮你吧？对，你帮我弄出来吧。行，没问题。等会儿啊。嗯。这大白天的啊，你一个大小伙子。脑袋在栅栏里被挤着了啊，总得有个原因吧？为嘛呀？不为什么呀？对面有个女澡堂子。没有，哪有啊？你看看，不就一广场吗？几个老太太扭秧歌。你这个岁数因为嘛呢？因为嘛？你这个岁数是第三者插足的好年纪呀、啊。人家插足，你插脑袋，够有创意的呀！我没插足。你跟我说，你到底为嘛钻进去？我什么都不会，我就进来了。你帮我弄。我知道了，这里是现有的你后建的这个栅栏。我看是现有的你后有的神经病院。你嘛意思啊？我这是在救你呢，你嘛意思、啊？救我呀，倒是。我这不是在想办法呢吗？啊！我救你哈、啊。哎，那个，拍一段视频留个证据。拍他干嘛？省得将来麻烦。各位网友，大家好，我叫张丽华，今年38，虚岁39了。跟老公离婚一年多了，心情一直不老好，说来南京旅旅游吧，见见世面。今天我就见到一位脑袋被闷极了的先生，来跟大家打个招呼。我决定发扬我们中华民族传统美德，帮助他。首先我们应该科学的分析，我也不知道你卡了多长时间，应该渴了吧？先给你喂点水，补充一下水分。嗯，我不喝。你喝一下。喝吧。我你刚才喝了好多了。是不是好受多了？不想喝水。第二步。再给你喂个香蕉。我不吃香蕉。你吃。你别逗猴了，你这。补充一下能量。不吃。我不喝，不错。哎呀妈呀，手机没电了。没电了就没电了吧，这跟救我有什么关系啊？当然有关系了，手机没电了，我这个证据就没了，我这个证据没了，一会儿我把你救出来，我这么貌美如花的春青少女，你再对我起了歹心。到时候我想拿起电话拨个114报个警都不行啊！神经病！这么的吧，大兄弟，你等我一分钟，我去充1块钱的电，马上回来我就救你。你别等着啊！你等着我啊！哎，你走了我怎么办呢？哎，哎，大姐，哎呀，哎呀，呀，南京这个城市就是好啊！呀，你看南京这个天。呀，你看南京这个楼房，哎呀，呀，你看南京这个大铁门，咋还有个大丸子呢？这个丸子还是油炸的呢。
够亮啊，我抹一下。对，哎，妈呀，谁是丸子呀？这是脑袋。大哥，那是个活的。废话。哎呀，大哥，你搁这干啥子你啊？脑袋让门挤了。你搁这挤了，肯定有原因啊。啊，小样的，你看你个头型，大脑袋，一个毛都不长。你肾不好吧？胳膊不能这么亮啊，是不是啊？我跟你说，根据你现在这个情况，地面有事儿吧？我看一下，咦，看不着啊？是不是只有把脑袋从里边伸出来，才有这种不一样的感觉呢？我试一下。哎呀，脑袋伸出来果然不一样啊！回不去了吧？回去啊，活该！这个人有病吧？我搁外边呢，我怎么回不去了？你早打吧你！怎么了？你过来，大哥，你干什么？你过来！你大哥，你过来！大哥，咋回事？你过来，大哥，我跟你说个实话啊，近点。我跟你说，我大小啊，我就对这个土老亮那个光头特别的感兴趣，你让我摸一下呗，大哥，你让就我一下，你过来，就一下，哎哎，哦，我知道你是干啥的了，你们大城市有那个就是啥刚搞那个啥行为骗术？什么行为骗术啊？啊，行为艺术啊？对对对，行为艺术，艺术那是搞艺术的啊。哎，不对呀、啊，人搞行为艺术，人有个帽子，里边还搁着钱嘞。那帽子嘞，哪儿呢？我给你找找。哎，要不能用我的吧？咱呀，我给你放上钱，啊，做给你银子。咱呀，我给你能骗不少了，一天骗100多了，我跟你说没问题啊。大哥，你咋了？你哭啥呀你？我想上厕所。咦，你看我说那肾不好吧你？赶紧去吧，肾不好憋坏了再。去不了啊。为啥呢？在这卡着呢。啊，那脑袋出不来了是吧？啊，我帮你弄出来。你同意把我弄出来了？我可不，当然不同意帮你弄出来了。你不用手机拍个视频什么的是吧？对呀、啊。我用手机拍个视频啥的哈。我给他提这醒干嘛呀？快点拍啊！啊，别着急啊，一会儿就没电了。哎呀，你看那个干什么干啥？啊，亲爱的网友同志们，快点说，要不然手机没电了。咦，手机没电了？我这臭嘴。咦，大哥啊，那有特异功能吗？说话的那么准嘞。哎呀，大哥，没电了你就不帮我了吧？那你说对了，你去找个人帮我。我找个人是吧？啊，对，哥，你这招太棒了。你我就找个人讲。大哥，大哥，手机充好电了。太好了，太好了！我给你打电话报警，我救你。你想喝口水？喝了不？你喝一口。我不喝，你赶紧报警。你别着急啊，我马上报警。赶紧的。喂，114啊。哎呀，大哥啊，我回来了啊！我想到办法了。什么办法？我弄瓶嘎啦油。嘎啦油？哎，我把那个油往你脸上一擦，然后润滑一下。哎，那管用吗？绝对没问题、啊。是吗？哎，没有问题。出得来吗？没有问题，你试试。出不来呀、啊！来试一下啊！一、二、三。哎呦！哎呀！哎呀！咋样？真出来了！哎呀！谢谢！别客气，别客气。好人，好人。别客气，别客气。大哥，赶紧上厕所吧。大哥，报。你怎么出来了？他给我弄出来了。我救出来的啊！我做的好人好事。你怎么给他弄出来了？我已经报了警了，警察马上就要来了啊！来了没看见他，以为我报假案呢。大哥啊，他报警了。那怎么办呢？我啊，对呀、啊，那跟我有什么关系？那你再回去吧。不行，我得上厕所。还着急上厕所呢？那你跟我回去吧。回去吧，我回去，我丢不是啊。不是我关键我这脑袋比他大，我转不进去啊！我都能进去，你肯定能进去，这有嘛进不去？这不就进去了吗？没事，反正你不告警察吗？这有个人不就中了吗？哎，那大哥你上厕所去啊！不行 啊，我跟警察说是个男的。哎呀，你说的够清楚的呢，还那我进去吧。你
哎呀，行了，男的进去，我走了啊。行行行，不行，你回来，你回来。咋回事？我忘了，我跟警察说是个男的，是个兔子。咦，你说的太清楚了吧，爷？我还没进去。你赶紧进来吧，要不我再坚持一会儿。新闻受到了很多人的关注。比尔盖茨说呀，我们应该给机器人上税。霍金说呢，人工智能啊，有可能威胁到人类的生存安全。的确，科技的发展带给了我们便捷的生活，但是由此而产生的麻烦也越来越多了。不知道在未来，人类与机器人应该如何相处呢？老白如今我是单身，单身时间长了想结婚，现在的女人真是气死人，我干脆买一个机器人。当剩男啊，当了这么多年，我是一个合适的女朋友都没找着，人堆里啊我是呆烦了，这不是吗？从网上找一个我心中的偶像，长得像金巧巧一样的机器人。哎呦，大伙儿看看啊，像不像啊？这就是我心中的女神呐。主人您好，能为您效劳，我八生有幸。还八生有幸，不错啊，这个小嘴是挺甜的。你叫什么名字啊？金笨笨一号。金笨笨，要聪明一点啊！既然长得像金巧巧，我就给你改个名字，就叫巧巧吧。啊，巧巧，现在我就是你的丈夫。你就是我的老婆，别的别说，先让我亲一下，亲不亲？哎呦，这怎么跟人一样，说翻脸就翻脸啊？在没有输入丈夫的程序之前，所有的机器人均为职业杀手。杀手？别杀手，别杀手，别杀手。赶紧输入程序。我要问问你啊。都有什么类型啊？有事业型、家庭型、妩媚型、热情型、奔放型、温柔贤惠型。哎，停！我就喜欢这个温柔型。哎呦，您回来了！你要干嘛呀？您辛苦了！哎呦嚯！您太辛苦了！哎、我不辛苦。您辛苦了！你到底要干什么呀？没有到门口迎接您，实在是对不起您呐、啊！不用那么麻烦。乔乔给您添麻烦了。哎呀，没添麻烦，没添麻烦。给您添麻烦了。哎，没添麻烦。给您添麻烦了。哎，没添麻烦。给您添麻烦了。不是老这么着，我腰受不了啊！那我再给您挠挠痒痒吧。哎，我自己挠。啊。哎呀，您慢慢会习惯的。不是这么着，我就烦了。您慢慢会习惯。这遥控器在哪儿呢？哦，遥控器在这里。遥控器在这儿。哎呦，我不行不行，我跟你说啊，停，换一个别的型，我这汗都下来了。你就能帮我干干家务，打扫打扫房间就可以了。请选择清洁型。哦，清洁型。哎呀妈呀！哎呀，这啥地方啊？这不狗窝吗？太脏了，太脏了！谁狗窝呀？这怎么是狗窝？哎呀，你怎么这么脏？洗手，洗手，洗手！哎呀，我最烦洗手了，最烦洗手了。哎，你别忘了，我这身上啊，全是。大伙把我捏吧捏吧偷起来的，全是细菌呢，我跟你说。哦。哎，给我安脑袋那个羊羊啊，他正在得流感呢。安脖子那个乐文啊，得了什么来着？伤寒。对，感冒了。哎呀，那个安胳膊的曹阳得了肝炎。哎呀，那个安腿的那个程程啊，程程怎么了？正在家拉痢疾呢。别知道了，哎呀。那我赶紧洗手，我赶紧洗洗。去，去吧去吧去吧。就是，哎，别说我一人洗啊，你不得洗洗啊？我好办呐哈！我跟你说，你晚上睡觉的时候吧，你弄一盆开水，开水，你把我这胳膊、脑袋、腿一卸，咔，往那开水里一搁，哈，明天早上那小火一咕嘟，第二天早上起来，在我这胳膊腿咔往上一钻，成了。你是说？我在睡觉的时候，那水盆里蹲着你。啊！你这样的话，我睡不着觉。嗨，睡不着没关系。哎，把我这脑袋呀，往你这枕头边上这么一搁，哎啊，
我呢可以给你讲鬼故事，特会讲。我跟你讲，一双绣花鞋，蓝色骷髅头，绿色尸体，长发贞子。你这个行，吓死我了！这哪行啊？这屋里我都不敢待了。你就不能给我弄一点理解我的、善解人意的吗？请选择善解人意型。早说这个多好啊！我这辈子最痛苦的就是没人理解我了。哎呦喂，啊、我理解你呀、啊！来来来来，坐坐坐坐坐。我特理解你。怎么了？我问你啊，你是不是在春节晚会上跟一个叫贾玲的女子说了相声，叫大话捧逗？对对对对对。哎，我们俩人是搭档，关系特别好。哦，是吗？其实呢，你心里都特别的恨他。他呀，把那好玩好笑的台词全都抢走了，对吧？他在你的台上，他就乱蹦乱叫，呀呀。多傻呀！怎么了？理解万岁！其实啊，我跟你说啊，每次我们出去演出的时候，如果他要在台上演砸了，我就跟他说别往心里去，你演的挺好的。其实我心里在想，嘿，让你美演砸了吧？太理解我了。不过我巧巧，我跟你说啊，这种话可不敢说出去啊。为什么呀？让大伙知道我这个内心，我恨不得抽自己一巴掌。你怎么打我呀？停！你说想抽自己，我善解人意替你抽了，你又不高兴。你们人类真虚伪。我们人类虚伪是虚伪，但是我们有感情，知道疼，不像你们机器人也不知道疼不知道痒痒，没感情。什么机器人啊，我不要了。程序混乱，进入混乱状态。哎呦，你说什么刚才？我说你说不要了是吗？我是想退货。你敢退货？你太大胆了，我就想要点钱，来了我就得赶紧回去。你这样吧，我们给您一个赔20个，20个再送您20个。我要不了那么多。重组家庭说的呢是夫妻双方至少有一人啊已经经历过一次婚姻，并可能有一个或者是多个前次婚姻的子女或夫妇重组后的共同子女。解释起来啊可能听着有些复杂，您别着急，咱们先看看下面这段节目您就明白了。一上台来啊，发现大伙的掌声特别热烈。哎，这对我们年轻演员是鼓励。是，而且大伙来这儿听相声为的就是开心。我们说相声也高兴啊。你高兴吗？高兴啊。那为什么我就不高兴呢？哎啊，你怎么不高兴呢？别提了啊，一上来我就烦。怎么了？说起这事儿啊，那是一把辛酸泪，两行血泪史，顿足捶胸，夜不能寐，想死的心都有。到底怎么了？我跟你说，嗨，你嘀咕什么呀？啊，当着大伙儿大大方方的说。那我说了啊，我要结婚了。这有什么可笑的呢？有病吧你、啊？不是，干嘛呀？结婚这不是喜事儿吗？还喜事儿啊？喜没见着，全都是事儿。哟，您问问台下这么多好朋友，哪位敢结婚？哟，一说结婚，人都劝你，你不要命了你？你敢结婚？嗯、啊？至于吗？您要说别人不至于啊，情有可原，到我这儿太至于了。怎么呢？我们家不一样。哦。首先来说，啊、人太多了。哎。兄妹多了这是好事儿。我们家不是兄妹多，那是父母多。嗯，什么叫父母多呀？这么跟您说吧，啊，我们家呀属于那种离异后又重新组织起来的新家庭。哦，换句话说，我有两个爸爸两个妈妈。哈，您这么一说大家都明白了啊，离异重组啊不新鲜。我们家就新鲜了。怎么呢？因为女方也是两个爸爸两个妈妈。
你们家真是门当户对呀、啊。哎呦，我也纳闷了，嗯，您说这几人怎么凑一块儿？可说呢，回家看见这几个人，我头都是大的哟，喊声爸，答应都带回音儿，哎哎哎哎，哎呀，哈哈，您听吧，到山里边了，给我难受的呀，嗯，后来想一主意，怎么办呢？把这几个人呀、啊、称呼分别改换一下，怎么改？管我的亲生父母叫父亲母亲，哦，管我的继父继母叫爸爸妈妈，嗯，岳父岳母叫爹地妈咪，继岳父继岳母叫叔叔阿姨，呵呵，家里多乱得慌，就这几个人，嗯，每天在一块儿为我这婚礼嘚不嘚嘚不嘚嘚不嘚就没完没了啊！你先等会儿，给我等等，全都住一块儿，哦。你也不怕掐起来？让你说对了，啊，为我这婚礼是没少掐架，你看看，好比是手拿菜刀砍电线，一溜火光带闪电，嚯，一个个出主意，嗯，订酒店，瞎捣乱，哎呦，给我麻烦的我就不行。你等会儿吧，你怎么那么不会说话呀？怎么了？什么叫瞎捣乱呢？父母老家不是为你好吗？我知道是为我好啊，但也得讲究点方式方法吧。啊，您说他们一人一句话，让我听谁的？倒是人多嘴杂。别的不说，嗯、啊，为这婚礼的地点就打起来了。这是为什么呀？您想，虽说我们现在都在北京，嗯、啊，但是父母来自于不同的省市。哦，我父亲，嗯、啊，天津是二婚。哦，母亲随后爸到上海了。哟，岳父随干岳母生活在东北，岳母随干岳父生活在唐山。您说我们这个婚礼在哪儿办？真麻烦。啊，那您怎么办呀？这个，我父亲说了，啊，河北办吧。为什么呀？请个大厨好做饭呀。哦，母亲说河南办啊，飞机火车都有站。你看，爹地说在广东办。哦，份子能收十几万。嘿，妈咪说在广西办啊，游山玩水桂林转。爸爸说在山东办，泰山阳光金灿灿。妈咪说在山西办，最爱吃那刀削面。叔叔说在湖北办，生活节奏比较慢。阿姨说在湖南办，小吃美味不能断。妹妹说在北京办，领导朋友都来看。最后爱人来总结。好嘛，您头都晕了我。你就说后来怎么着了？干脆咱俩都滚蛋，散了。散啊？敢？哟，我也有我的想法。您什么主意？执子之手啊，将子脱走。这子若不走，拍晕了你还得过。好嘛，行了行了，起来吧，起来起来。拍晕了像话吗？这不是形容一下我渴望和他结婚的心情吗？太暴力了。这问题还没解决完呢，啊，新的问题又出现了。什么问题啊？选一个什么样的酒店？什么酒店都行。那不行，嗯、啊，我们家情况特殊啊。又来了，母亲不吃酸，哟、嗯，妈妈不吃甜，嚯，阿姨不吃辣，啊，妈咪不吃咸，哎，父亲不吃猪，嚯，爸爸不吃牛，叔叔不吃羊，爹地说，啊，我吃素。啊怎么那么挑剔呀、啊？其实这些东西他们都能吃，哦，就是因为平时一些个生活的小事，谁看谁都别扭，谁看谁都不顺眼，你看久而久之遇到事儿开始掐架了。你这不是较劲吗？他们是较劲啊，给我折腾坏了。你看，没想到没有硝烟的炮火这才刚刚开始，还有事儿呢，又为孩子的事儿也打起来了。那甭问呢、嗯、争着抢着带孩子。让您各位说，嗯，就我们这孩子八字没一撇呢，婚都没结，你说他想的什么呀？这都是想的远了点。就说那天吧，啊，我爸爸找我来了。嗯、啊，你瞧，等会儿，你哪个爸爸？后爸呀，上海那个后爸呀。哦，过来找我来了。哦，哦呦，俺的逆子呀！你才逆子呢！这、哦、什么叫逆子啊？俺的逆子呀！说话真费劲，您就说什么事儿吧。俺的逆子啊，你看，马上你就要有小宝宝了。嗨，他的问题马好马逼大意的呀！不能麻痹大意。哦，今早找你来啊，就是商量一下这个小宝宝分配的问题的呀。什么叫分配呀？这啊，您什么意思啊？当然是交给我带好了。给你带，俺俩上海啊，这是国际化的大都市。哦，是是是，什么都是高科技的呀。嗯，甭管孩子吃的尿布啊，还是穿的牛奶、嗯、啊，是穿的牛奶，吃的尿布啊，是吃的牛奶，穿的尿布啊，我说对了，啊，对对对对了。我都让你弄糊涂了，我那都是高科技的呀。是是是，孩子想吃点水果，哦，我给他准备一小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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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西瓜的呀。嚯，你瞧这细致劲儿。孩子想吃海鲜，吃海鲜买什么呀？准备一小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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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大鱼呀。带鱼跟那西瓜一边大，你看。我说你子，
你要是到了上海好了，我要去了怎么着？我给你准备半瓶啤酒。半瓶？哎呀呀，干嘛要半瓶啤酒啊？咱俩来一瓶啤酒，一醉方休，喝死掉算了嘛。喝过什么呀你？我妈还等你呢，你赶紧走。反正这个小孩交给我带货、交给我带货、走吧走吧，一瓶啤酒。走吧。好家伙的，哎呦，太烦了这也。您说烦不烦？这位刚一走，又来一位。谁呀？我爸爸。你又哪个爸爸呀？我这亲爸呀。哦，天津这位又来找我来了。我说儿子，瞧这劲头。今儿爸爸找你来呀、其实也没有别的事儿，就死跟你聊聊孩子那事儿。孩子以后你们有孩子啊，那就是我孙子呀。那是孙子的问题可不能小事呀。哎，孙子的问题可不能麻痹大意。是是，孙子得说明白，孙子得讲清楚。这孙子还没看，你怎么躲开了你？我说这得说明白了呀。这孙子还没出生呢，他还、那您什么意思吧？当然是叫我带呀。给你带？对呀，刚才那上海的后爸说他要带马王。他带？对呀，他算捞急了，就让他带。就接种人啊，塑料拖鞋搁冰箱里冻得嘎嘎，我抽他。啥玩意儿？您别这么说行不行？还他带？不，当男子叫我带呀。您带？我租的他哪儿啊？那叫天津。是是是，常言说得好啊，九河下扫天津卫，三道浮桥两座关呀。哇，物华天宝，人杰地灵啊，风景如画四九村，经济发达，交通便利。我从美国买套科学仪器，24小时检查孩子的身体状况，咱不就为了孩子吗？呵。您瞧这一大套啊，我还请了3个菲律宾的雇佣，哇，5个印第安的厨子，2个克索沃的玩伴，7个柬埔寨的老师，10个意大利的保镖。这都什么账头啊？这都咱不就为孩子吗？为孩子，反正就是国际化的配备，科学化的饲养，娱乐化的生活，咱不就为了孩子吗？父亲找我谈哲学，母亲找我聊家常，哇，爸爸找我品艺术，妈妈找我谈人生，我就没有一天清闲的时候。其实父母也是为你着想，我知道是为我着想，也得讲究点方式方法吧。那倒是。后来我想一主意，干脆你们别来找我了，我找找你们吧。找他们？咱们商量商量这事儿，到底该怎么办？这婚到底该怎么结？是得商量商量。我把众人相约在京城40里外，一家名为兰州城小沙县卤煮，专做老北京巴西烤肉的地儿。这是什么饭店呢？这是？这符合大众人的口味。好，那能吃吗？那玩意儿。到了约定时间，人马也是陆续杀到。你就看南边，来了父亲和爸爸，手里边还滴溜着香烟和礼花。呵，大北边来了母亲和妈妈，腰里头别着彩礼与香蜡。大东边来了爹地跟叔叔，胸前抱着美酒和衣服。大西边来了妈咪和阿姨，背后还拖着奶瓶与被褥。为孩子，父亲要用香烟送给爹地当礼物，妈咪不让父亲把香烟送给爹地当礼物，硬要爸爸收下奶瓶与被褥。妈妈给彩礼，奉送几根蜡烛，叔叔阿姨合伙不要妈妈的蜡烛，硬要塞给他美酒和衣服。父亲急了，把香烟拍到桌子上，死活都要送给爹地当礼物。妈咪也急了，放下奶瓶与被褥，非说是留给孙子最美好的祝福。父亲、母亲、爸爸妈妈、爹地、妈咪、叔叔阿姨都急了，拿起了香烟、礼花、彩礼、蜡烛、美酒、衣服、奶瓶、被褥，拉来扯去是还没倒腾清楚。也不是、是父亲把香烟送给爹地当礼物，还是叔叔阿姨合伙给了妈妈奶瓶和被褥，或者是妈咪给彩礼放送几根蜡烛？我跟爱人心里着急无助啊，大喊一声：“住手！”喘口气，你倒是、这才结束了这荒唐的一幕。好家伙的，您说我能不烦吗？太烦了。您说我能不乱吗？太乱了。当时我也着急了，一拍桌子，一瞪眼，我站起来了。你要干嘛？父亲、母亲、爸爸妈妈、爹地、妈咪、叔叔、阿姨，我这么些人呢？你们要干嘛呀？这是我自己的婚礼啊。是啊，您就别添乱了。哎，有道是啊，我的青春我做主，我自己的婚礼我得自己办呢。说得好啊。打算怎么办？干脆我也别办了。现在最流行的什么呀？什么呀？叫旅行结婚呀。哎，把大伙拉到风景区，既能见证大家的友谊，又能让我们的婚礼无可非议。您觉得这主意怎么样？太好了，是不是？你打算今儿办吧？嗨，前2天刚办完。办完了？对呀。哎，我怎么不知道啊？现在告诉你也不晚呢。那管什么用啊？随份子。